买房战情室，教你买房大小事。网红企业家森田八年前接触电商赚进大把财富，33岁就成为亿万企业家。2年前更砸下台币7000万在内湖买下88坪的豪宅。临近大直美丽华，生活、娱乐、交通样样便利。从大马路转个弯就是住宅区，立刻能感受到闹中取静的氛围。不一会儿，眼前出现石灰色豪宅，就是森田的家。白手起家的他，今天就要和大家分享他的心路历程，并告诉一般年轻人如何在35岁以前买房圆梦。我们就先来开箱他的家吧。哇，原来这就是传说中的豪宅。我看了这样子的室内装潢，还有它的地段。对，你当初是多少钱入手的？我差不多是买了6000，快7000左右。快7000万，那我很好奇，那你现在一个月贷款是？一个月差不多是20万左右，因为本加利息。25万，25万，你有听到吗？那更好奇了，如果一个月贷款20万，这里面一定有一些奥秘。这个电视其实我觉得它不只是一般的电视，我多做了一个设计，就是它可以移出来。有高科技感，科技宅就可以这样转过来。哦，对，像这个厨房的空间，大家也可以有看得到荧幕上面的东西。没错，是很多人中岛厨房会有一个问题，就是说，那你在这边做一些小东西，会不会味道啊，或者是你知道有些时候就好像伤害了屋子？有人说，其实做中岛厨房有跟我警告过，说你最好就不要炸。可是你有发现到一件事情，其实现在我觉得算是快时尚，以及所谓的快步调这件事情，你真的也很少在家里炸鱼，懂啊？而且现在其实很多的科技的一些像抽油烟机那类，其实已经慢慢的技术越来越好了，真的完全是闻不到的状态。我一直都注意到这一面，顺过来这边好像有一个秘密的隐藏空间耶。对，好，这边呢就是我的主卧跟衣帽间。哇，完全是另外一个空间耶。哦，这里面我看所有的这个排列跟摆设你还蛮讲究的。我个人其实蛮喜欢就是分类清楚，有条有序的这样做事。你会不会一天在这里面花很多时间，就是配这个配那个，然后走台步就自己在里面玩起来？这个问题问得非常好。其实我个人是在这里面都会花一个多小时，可能要穿衣服，你要晾，要看，然后有时候不小心听的音乐太营救，然后烫衣服，然后就一个小时就过。我觉得你很特别，因为通常创业家都会超级然后压力爆炸，但是你是很享受生活质感。因为我以前其实是你刚刚说的很爆炸型，可是我慢慢发现到人要成大事的时候，你必须要先稳定，你稳定的时候，你有更多的格局可以去想象中以外的事物，你应该要怎么样去下一步棋。这个女孩就跟你身边的家人或男朋友老公说，我也要有一个这样子的 working closet 让我沉得住气。你知道我窗帘其实在家里的装潢就占比快要1/10，怎么可能？1/5，怎么可能？真的，它窗帘真的非常的贵，因为其实窗帘你调理有序这件事情，它就是另外一个价位。哦，例如说，我们有做牙齿也美白或怎样，你第一个看人的时候，你会发现你的牙齿偏黄。而举例，就你会有这个概念，所以我每次去人家家的时候，第一窗帘很注意，会先看窗帘。对。房间其实有个小秘密，我说小秘密就是智慧财。你看哦，我现在按哦洗澡模式，发现到我所有东西它就会开启，窗帘又关起来了。当然洗澡不能被人看到，要把它关起来，它就会自己关起来。然后例如说我今天起床的时候，我就可以按一个起床模式，立刻变亮，打开。对，它又自动打開，然后灯也变白光。我刚走来这边，我就必须要好好问你一下，这个四阶的小东西到底是什么？怎么这么可爱？你知道吗？因为我常常，我算是浅眠的人。你浅眠哦？对。然后呢，我常常会因为狗狗就这样，把你吵醒。但是它会想跟你玩啊，很注意力。然后呢，因为它就跳不上来，因为我们家是两人上，蛮近。然后有一些狗跳不上，然后为了不打扰我睡眠，结果换一个楼梯，它就嘟嘟嘟嘟嘟自己会上去。是给狗，让狗好找你。让狗的，没错，就是给狗做设计。我在想说，这是一个什么跳水的小台阶，然后你要站在台上。刚刚聊了好多，大开眼界，这到底怎么入手的嘞？我今天还特别请了一位专家要来解密，年轻人买房到底怎么办到的。
老师你好。是，森林好，主持人你好。老师，你今天一走来，然后刚参观这个感觉是怎么样的？跟我们分享。哇，让我 shock 哎！外面哈，在外面，我们两分钟前还很热闹，还在酒吧，还在看电影哦。两分钟后，我们竟然回到这里，虫鸣鸟叫，然后没有任何的杂音。更让我压抑的是，啊，一走进来看到，哇，叫你笑人，难道你是富二代啊？这个房子不便宜耶。基本上我不是富二代，因为其实我也算是白手起家的状态。那时候其实全国状态呢，会跟所有的7 店员当好朋友，因为就可以去吃他们极其快极其的东西啊。但是我觉得我很庆幸我有经过那一段，因为经过那一段，再加上家庭的教育，我觉得我的狼性变得比较高。就有一次呢，其实就是去国外代购，我那时候只是想说啊，去开个直播，等一下，我先告诉大家我在韩国。有一天其实在韩国就领了150万帮粉丝买东西，然后我那时候就觉得天哪，这个生意可以做。这样的契机当中呢，也是我最好人生的蜕变。不过我很好奇，曾姐，每个人投资自己的方法都不一样，你是怎么让自己越来越好？我觉得投资自己需要有一些牺牲自己原本娱乐的时间。之前工作完的时候，我后面其实会去做更多非相关行业的投资，我会去学一些不同的，例如说我之前为了要开拓我未来5年后要有一个好先生的形象，我必须要去学厨艺，我会投资自己去健身，可能去做脸，对，或者是去做很多很多的事情。我觉得很多人应该要去想着，你应该今年你已经达到这样的目标，你设为一个 KPI 了，那你下一个5年后你应该要做什么？我觉得除了有眼光有视野之外，跟森田一起聊天嘛，然后认识你的过程，我觉得他一直很注重要投资自己，而且投资自己有兴趣的这一块，等于说是一直朝自己有兴趣有热情的方向一直努力，而不是整天就是好像闷在家里，不太确定自己的未来的方向。但是整体上面，买房子真的是一个人生的大决定。那你还有什么建议是你像想要传授给正在观看的观众朋友？因为我觉得买房当中，我觉得你要先很了解自己的目标到底是什么。因为有些人买房是为了投资，我这个就是偏自住，当然我就可以去多增加我一些装潢的额度。那第二个呢，我觉得很多人会有一个迷思，说不用啊，我就是要存钱到我自己可能80%之后再去买房。但是我觉得我会蛮建议大家，就是有钱其实还是要贷款。那贷款的概念并不是说我叫负债，这叫做增加银行之间的信用额度。我觉得第三个其实最大的重点就是，我觉得还是要看整个房市啊，因为我觉得房市有时候当然会跟时事、社会新闻或者一些政府政策状态，而会有一些低或高。第四个我觉得就是时下的人他是不会骗人，就有时候你可以因为这样的方向去做一个参考值。假如房东今天是偏低的卖，那可能是你赚到，偏高的一定有它的价值存在。对，我觉得大家就是以这样的方向去看。然后现在都是森田在跟我们分享，今天好不容易有专家在场，你会不会有问题也想请教他？有因为那时候我真的蛮想要问专家一个问题，就是因为我那时候在装潢的时候，其实有不小心的超支预算，就等于说我预设可能就是，然后还付钱是哇650，这个状况应该以后要怎么样？因为一定会有下一间房子，有些建商他在推案子的时候，他就说：“那我可以付装潢。”有些人会想说：“我抗拒啊，你装潢我要更贵啊，对，不是要更贵，我要更花钱。”可是你别忘了，你买了那间房子，你本来就要装潢。比如说我买那个房子1000万好了，那你要装潢150万，但是如果建商说付装潢，把那个150万加进的话，你是可以1150万贷款80%。实际上你可以贷到920。也就是说那120万是可以多贷出来的。你只要多准备30万现金，就可以让你带着满满的装潢进驻。我这边又听到一个很重要的观念，如果是买房附带装潢的话，其实你多准备30万的现金就可以轻松达成目标了。今天谢谢森田，还有谢谢叶老师，跟我们一起分享买房上面的哲学，但是也是分享人生上面的大小事。今天谢谢你们，谢谢。最后呢，帮大家总结一下战情整理，到底要怎么在35岁之前买下人生的第一间房子呢？首先要专心投资自己，热情发展自己的兴趣。再来，如果是在双北来找二手屋，现在每平低至30万。青年首购族呢，你的贷款利率是1.36%，好好利用。买房靠毅力，狠下决心，存下月薪的一半，这个头期款不是问题。最后，你如果买房装潢一起带，装潢只要有20%的预算金就能够解决。
今天真的非常谢谢森田还有专家给我们这么好的建议，也希望你看完这一集之后真的可以在35岁之前买下你的第一间房子。我们下次再见，大家拜拜。